干草。要得，你去嘛。啊，不是，俺去弄坨子，稍有皮子就生得起。你让那二郎去走，我在屋头煮饭。要得。整两盒腊肉煮去。就是，把些腊肉来煮点吃喽。挖出来了，爷爷。哦，快到屋喽。把酒嘛丢回。我买的牛心手，红皮子，白心心。要得。我给绳子回去炖腊肉，鲜得很。起不起来？哦，我断了。哎。回家喽。妈妈又给你做了什么好吃的呀？煮了玉米、红萝卜，还有鸡蛋。这么多呀？要吃的。嗨，你好呀。差不多嗨，这好热。嗨。
嗨。哦，好安心。去年子我摘了个红皮子、红心心，那个现在好吃。好像是摘的烂了，放进去。样子没看到白。小哥，小哥，给我啊！等一下，哥。哎，你好。哎，嗨。妹。妹呀。妈妈妈妈。要。我。要不要咬牙去？哎，好好的，下次来呀，爸爸。你还不能吃，等你长大了，爸爸做给你吃，好不好呀？今天该唱嘛，街上都没好闹热的。这农嘛，一个人都不能种庄稼啊。就是。搞点白钱，加点青椒和蒜苗。起锅喽！谢谢护士啊。护士，再会喽。再见喽。洗头吃饭。好。哒哒哒哒咚。对嘛？吃饭吃饭。嗯。来喽。你这个孙子是闷吗？是骚啊？我这是威。好吃不嘛？好吃，你拿回来回想，吃了六号了，我就说好吃。这好不吃，你就不要管了，威嘛的。要是我那儿的话，去。你干什么？多多啊？不多，那些都在卤着庄稼，没啥好干的。